虽然讲即马天气呢有较寒，也毋过台南市也是新增加2例的天高的境外移入的这个病例。这是住伫咧台南市南区有一对60外岁的翁仔某，因是去到菲律宾佚佗，回来刷确诊啊。目前这相关单位已经完成消毒甲化学防治的作业，也咧持续监控疫情。 清消人员毋但针对确诊的客家工作地放喷雾罐防治，连外口也投入化学防治作业。台南市疾病公布新增加2例天狗节境外移入病例。台南南区一对60外岁本国籍翁某，这个月19菲律宾旅游回来了后，自时开始陆续出现发烧、会吐这症状，日后 PCR 阳性确诊天狗节第4型。那国人如果有越南、印尼、菲律宾、 泰国、柬埔寨等等的旅游史，然后出现发烧及呕吐、恶心、头痛、骨头痛等疑似登革热症状，请医疗院所要善用登革热 NS1 快筛试剂，并依据传染病防治法而立即进行一个通报。 因为考虑个人社区活动时间较长，天狗节防治中心当日开疫情讨论会议，动员卫生单位甲区公所针对居住地、工作地甲活动地进行紧急喷雾罐防治，接触者送检，环境执行员清除甲带病蚊仔密度调查，各规划化学防治作业。目前已经全面消毒员继续监控。你个蚊仔爱定较会当迄落嘛，你啊天气冷啊，你即摆咱都 拢无网啊，照有那迄讲照 SOP 咧行，因为共款50公尺啊，迄个周围哦，环保局有来喷药啊。根据疾病管制署资料统计，甲今年12月18，国内已经有天狗节19例本土病例，甲257例境外移入病例。台南市本土个案是今年10月3例。无拖甲社区经过31天的检测，已经伫11月25解除。 台南市卫生局呼吁，因为国际之间天狗节疫情严重，而且境外移入病例一直在增加，各界应该提高警觉。记者综合报道。